序曲的部分呢，它是主题是感动，感天动地，因缘汇聚。那这首歌的表演者，这首歌叫做《来数》，它的表演者叫做林广才。组的头目林广才老师来唱的话，真的是特别有感觉。其实说到头目哦，这个古调是原住民的史诗，不过呢，也是头目家族的重要职责之一，唱这首歌。是这个有点沙哑的